水声潺潺，潺潺流水声，刚刚都没有发现，而且也有人漫步在刚刚的小径上，树林小径上，看看他们的背影，穿梭在树林之间的那一种变化。还有潺潺流水，像小溪般蝴蝶飞舞，蝴蝶可能放大看才有。还有刚刚的步道、登山小山丘、装置艺术。这边其实也有那个叫做俗称恰杂布的树姜草吗？还有紫色小野花，现在野花比较没有了。刚刚本来有小野花，我看看可要在哪一头才有。还有一些新奇的发现，有人走那一条路，蝴蝶纷飞。我们找到了，这边有小野花，它就长了这样。就草在树边，其实有时候小草就是会有露珠什么的，然后踩在那个小草经过草丛的时候，就会觉得有一种湿湿的，然后软软的，湿湿软软的感觉，其实也挺特别的。我马上就走到那个植物园的一半，又返回，因为这样也差不多承受不住了。对，这样是。